中国美食在国外杀疯了。四川儿媳妮妮做梦都没想到，自己远嫁德国，最开心的人不是丈夫，而是公公老马。只因这个小老头虽是老外，却从小长了个中国胃，关键自己娶的媳妇还不愿学习中餐制作。好在儿子争气找了个中国媳妇，他才彻底实现了中餐自由。儿媳妮妮嫁过来之后，老马最为开心，因为儿媳几乎实现了他所有的中餐幻想。他随口提了一句想吃小龙虾，儿媳妇就记在心上，没过几天就安排上了一大盆龙虾。看似很多，但他们家人也多，无奈之下，小老头急中生智，想要在饭桌上立规矩，直接分餐，这样自己就算包得慢也能吃得多。但很明显，儿子不愿意这样干，在美食面前，一家人谁都不愿放手，一直要求拼速度，谁快谁吃的就多。可把话痨老爸急坏了，啥也不说，直接升级干饭人，吃完还意犹未尽的缩手只啃虾头，甚至连汤汁都舔个干净。还有一次，小两口在家吃肘子，中国儿媳妮妮立马就拍照发给公公老马，邀请他一起品尝。本就客气一下，结果还没开饭，就见公公拿着酒出现在门口，嘴上虽硬气的表示只想看看，但直奔餐桌迫不及待的动作却立刻出卖了他。还有一次，他们两个人在家想要吃个臭臭的螺蛳粉，刚下锅没多久，公公老马闻着味就过来了。儿媳妮妮本以为小老头不会接受这个味道，结果他吃得特别香，直到锅底被烧糊，他才放下筷子，并主动前去刷锅刷好感。中国儿媳得知公公老马喜欢吃中餐之后，隔三差五就给他改善下伙食，各种皮蛋、动物内脏都给安排上，甚至还安排了一顿火锅。刚开始德国家人并不接受，毕竟他们平时吃饭都是分餐制，但火锅的香味一出来，众人就顾不了那么多，一个个吃得津津有味，就连汤汁都没放过。而老马还是个显眼包，吃着儿媳做的美食，还不忘拍照炫耀，引得亲朋好友纷纷上门蹭饭。中国儿媳妮妮也毫不吝啬，直接用中国美食征服他们的德国胃。老马的德国朋友更是纷纷竖起了大拇指，甚至开始学中文，直呼好吃。四川姑娘妮妮怎么都想不到，仅凭一盘凉拌猪耳朵就彻底搞定了德国公公。刚开始她很忐忑，毕竟德国人一般不吃这种食物，而每次德国公公上门蹭饭都会随手给他带个小礼物。这次公公邀请他们，他没有准备礼物，于是将自己录制好的猪耳朵拿出来凉拌。刚开始她老公小李子都难以接受，毕竟那么大个的猪耳朵看起来还是蛮吓人的。结果切成耳丝进行凉拌，带到公公面前，他第一时间就给予了肯定，还一口接一口吃到停不下来，甚至还建议下次可以尝试下凉拌猪鼻，因为那块的肉更软，应该会更好吃。而当公公老马看到制作可乐鸡翅时，他第一时间是拒绝的，还问儿媳你疯了吗？因为他总觉得这两样分开吃都很美味，合在一起就是黑暗料理。但在中国，这可是一道最普通的家常美食。等端上餐桌之后，他又吃得特别欢，直呼太好吃了。而且德国公公老马还是个技艺高超的端水大师，儿子儿媳争相在他面前表现，每个人都做出了拿手好菜让他点评，他却直呼两个人做的各有各的特色，都很好吃。当德国公公老马过生日时，儿媳妇妮妮更是给了他一个巨大的惊喜，直接用红烧肉做了一个蛋糕，让他笑得停不下来，还给他安排了很多其他传统中餐，不仅有西红柿炖牛腩，还有酸菜炖排骨，还有地道的四川口水鸡、香煎羊排、清蒸鲈鱼。中国儿媳简单的秀下厨艺，却给德国公公在朋友圈赚足了面子。德国公公还特别喜欢邀请朋友来家中吃饭，各种皮蛋、鸡爪、猪耳朵全给安排上。本以为德国朋友不会轻松接受，结果他们一个比一个啃得香，直呼这儿媳妇算是娶对了。他是全网最受欢迎的德国公公，因为蹭吃儿媳的月子餐出名。德国公公老马是个地地道道的德国小老头，但他从小就长着中国胃，对中餐情有独钟。只是老婆是素食主义，且不愿学做中餐。好在儿媳是中国四川姑娘，终于满足了他对中餐所有的幻想。他不仅仅对传统中餐感兴趣，还非常乐于挑战各种中国美食。在他眼中，只要是没吃过的都是美味，甚至连儿媳的月子餐都不放过。四川姑娘妮妮坐月子期间，四川爸妈直接坐飞机前往德国去照顾她，
直接给准备了各种汤汤水水的补品。德国公公自从无意间蹭到一顿饭之后，就时不时以看孙子为由前去蹭饭，直呼太好吃了，还要亲家给他留双筷子。但中国姑娘妮妮在德国因为中餐也几乎成了一家之主，所有家人都非常喜欢她。在制作美食时，她瞬间化身大总管，指挥家人干这个干那个，而全家人竟然全都听她指挥。婆婆做蒜蓉，还时不时问她处理的大小怎么样，老公小李子则负责力气活，切肉切得很仔细，公公老马更是负责拍黄瓜，结果他因力气太大，直接都拍碎了。在这种和谐的家庭氛围中，全家人一起忙活，一起准备大餐，周末时甚至约着一起出去游玩，而且他们在每个节假日都会给彼此准备小礼物。他们在吃饭时愉快地聊天，一家人都非常认可妮妮的付出，就连公公都不断地称赞妮妮。遇到这样的家庭真的是非常幸福，当然这也充分证明中餐的魅力。